食好时看死无食啦。食猪脚叫阿爸。我现在爱一个人，哪会爱甲这辛苦？你种少女的阿杂吼，阮是比较看唔捌啊。天爱看有安吼，因两个足速配啦，一定要答应，互因两个谈恋爱嘿。歹势啦，我的朋友嘛也是够不忠的。哪会遮古水？两个小情侣一暗拢无法度分开哦。顶仔卡袂使蹲物件，这政府本来就有规定的啊。政府，我你不会搞你啊！你走啦！若是安尼，对你嘛是上好的，我就会甲你放袂记。我哪样样变遮老？天爱，咱当初是讲，就是为着要结婚，我感觉今麦就是一个好时机。